你们相信全素竟能做出米血糕吗？它真的比荤的还好吃，而且完全没有素食的豆味。我们选用特等的寿司米、陈年糯米、高纤蒟蒻等，依照黄金比例混合制成，一口都吸满麻辣18香的汤汁，口感 Q 弹扎实。我每次只要一吃就会忍不住一口接一口，而且它是常温保存，电锅蒸个3到5分钟就可以吃喽。好吃没味道，你无法相信它是素的。像平常一样怀念妈妈无辣不欢的重口味，像平常出门前怀念妈妈赞不绝口的夸我爱雅辣哟，以妈妈为灵感来源，吃得健康美味才能活得漂亮。我们精选了四川汉源花椒、金阳青花椒、越南油桂等各地香料，搭配独家的制成，让它的香味逼近完美。还特别加入了碧波、木香、陈皮等固胃、消胀、解燥的食材，温暖你的胃。就算不爱吃素食的人，也能爱上素食。